时候会打扮一下。平常喜欢玩游戏、踢足球、吃饭、逛街。对，最近比较喜欢逛街。这都是之前一开始好多事情都正好跟星期五有缘，都正好在星期五上面，好多事情都结合在星期五，所以我决定在星期五，就是我的幸运日，对吧？感谢大家这么一直的支持我，我会继续努力，继续给大家做出更好的作品，我们一块走下去，谢谢。因为我觉得马上到夏天了，大家多运动。哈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鹿晗，大奥伦。没有，什么叫？啊！哎，我有三下巴。哦，我原来也是有三下巴的。哎，当时内心的话，哎呀妈！内心其实是崩溃的。